嗨，大家好！前几天我们拆了一个乞丐版的 M3，把它改成了2T，在上一期视频。今天呢，我们再来拆一个 M3 Pro。这款 M3 Pro 的硬盘官网最大可以选配到4T，所以今天和上次一样，我们来看一下内部的结构，然后测试一下看能否升级为4T。我买的这款 M3 Pro 也是乞丐版，18G 的内存，512G 的硬盘。 是黑色的，黑色的机身，它里面配的是黑色的编织线。上次那台银色的机身配的是白色的编织线。看一下充电头有没有什么变化？没有变化，也是一个70瓦的。 这个颜色看上去要比那个深空灰的深那么一点点，也不是很黑。撕掉保护膜。还是老规矩啊，我们先来给它装一个硬盘的速度测试软件。 14英寸2013款11月 M3 Pro 18G， 好，500G 的硬盘，好，测速软件已经下载好了，我们开始。这个 M3 Pro 的硬盘速度比那个 M3 的会快一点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它应该不是装了2颗硬盘，这种速度的话，应该会是4颗硬盘。 应该是装了4颗单颗128G 的硬盘。好，我们把它拆出来看一下。上次有个网友说我拍的视频毫无意义，他说我把该留的细节都剪掉了，硬盘怎么装的，怎么直吸的，细节都没拍出来，不该剪掉的全都剪掉了。8颗螺丝，吸盘呢？吸盘拿过来。 所以这次拆装硬盘的细节拍详细一点，毕竟咱们知错就要改嘛。小吸盘，一个塑料敲棒，这个不能插得太深，插太深的话会滑到里面的东西，插一点点进去就可以。滑一下，里面有卡扣的。 2个风扇了，那个 M3 的只有1个风扇，硬盘在这里，那反面应该还是有2颗的，这边是空的。如果是8T 版的，它这边应该也是会出焊盘的，这边没有焊盘，断个电。处理器会大一些，硬盘是闪迪的 SD， 闪迪的颗粒，格局跟之前的 M1 Pro、M2 Pro 没有什么大变化，板子的形状也是这样，蝴蝶形状的，这里是背光。 这里是显示接口，还有那个前置摄像头、风扇、扬声器、电池，布局一向都很完美。好，我们接着拆，把主板拆下来。主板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一起看一下反面。 啊，这个布局漂亮啊！4颗硬盘了，这里2颗，这里2颗。这个是德州仪器的升压芯片 ，WiFi 充电芯片，还是长方形的小芯片。这边是背光，音频功放。主板很厚啊，大黑板。这种主板的话，看上去比 iPhone 的板厚好几倍啊，应该是10到12层的一个 PCB 板。好，我们来给硬盘做个标记。
万一等一下升级不成功的话，还可以装回去，还可以还原。我们在硬盘周围画一条线，做个标记，等下装的时候对位会容易一点。趁热脱一下锡，这一步是为了把这个上面的高温锡，它原本的锡是高温的啊，用这个低温的锡去过滤一遍。反面也是这样操作。用吸带把这个焊盘上的锡吸掉。好，接下去我们进行除胶。这个胶还是挺厚的。
好，来给硬盘直一下吸，抹上吸膏，吸膏可以带湿一点。其他3个也是同样直。接着我们把硬盘装上去。机器简单拼装了一下，我们现在来给它刷个系统，能亮 logo 并且能出进度条的话就没问题。已经亮 logo 了，进度条也有出来。系统呢已经刷完了，并且这个测速软件我也下好了。然后硬盘现在已经是4T 了，那我们来跑个速，看会有多少提升。写的话最高可以到6700左右，读是5000多，哎呦，提升不少啊！刚才是好像写是4000多。单颗粒大容量的话，会比单颗粒小容量的速度更快一点。好，那这次 M3 Pro 升级硬盘我们就先拍到这里。如果有存储不够用的朋友，有这个存储上的需求的话，也可以找我升级。我们下一期视频 M3 Max 再见。我准备买个 M3 Max， 然后看看可不可以升级到8T。下次见，拜拜。